didn't need no help. Now I got something to say. Who asked you? Who asked you? You should just retire. Who asked you? Who asked you? Did someone here say something? 'Cause who asked you? Who asked you? I got nothing left to say. But who asked you?欢迎来到美斯塔利亚球场，和我们一起见证今天的比赛。苏东和王涛和往常一样啊，今天继续为大家带来比赛的解说。是提前保级成功，还是继续深陷降级泥潭的本场比赛啊，看点十足。希望今天双方能为我们奉上一场精彩的演出。赛季初恐怕很少有人能够想到，他们现在需要为了逃离降级区而奋斗，而要成功逃离，他们则需要一场胜利。横传将球打到了禁区内，球被防守队员铲断了，一脚直塞直接打穿防线，可以打门了，对手再得一分，看起来今天他们是逃不出降级区了。如果是这个表现，无论哪一天他们都逃不出降级区啊。嗨，回顾一下这个进球，拿到球以后迅速地展开了反击，时机抓得非常准，反击质量也非常高。接下来这脚打门更是精彩，角度加力量足，门将回点法术。莱特，他们并没有急于朝前打，而是在外围耐心地组织一下，视野非常开阔啊！一个过顶挑传把球调过了防线，这次拦截啊非常关键，可以说是直接扼杀了对手一次在禁区内的得分机会。莱特，做得不错，球来到了他脚下，他对对方球员在周围的分布是了然于心啊，这才能够准确预判到这个传球的路线。来到对方腹地了，能不能创造出机会呢？球被扑出去了，不过警报还没有解除。洛西基，漂亮的扑救，不过球还在场上。这脚直塞有机会啊，有机会扳平比分，又错过了一个机会。哎呦，我都在想啊，还要多好的机会他们才能把球打进呢、啊、哎，他的防守经验非常的丰富，对对手这个预判啊太准了。这是一次前场断球，他们的高位逼抢收的球进了，比分被扳平了。但是一场平局还不足以让他们安全，他们还需要另一个进球。这球没有传好，拱手送出了球权。这两名队员展开了激烈的争抢，出现了失误，把球搞丢了。这次拦截啊，真的非常漂亮，让对手之前的组织全部变得徒劳无功了。这球打了一个过顶，直塞成功找到了队友，机会没进，打到立柱上，防守队员破坏了这球，很精彩的防守啊。
朝禁区传过去，守门员死死抱住了这球。萨托，这个传球有点随意啊，直接传到了对手脚下。边路有队友接应，一个横传传到禁区里，这里有队友接应，门将很果断出击将球没收。他的经验啊非常的丰富，阅读比赛能力也很强。他们正在耐心地寻找突破口，找到禁区附近的队友，好不容易打到了对方的腹地，防守队员漂亮的拦截，终止了他们的进攻计划。这么力度是很大啊，但是这个角度稍稍偏了一些，如果稍微调整一下角度，这个球说不定还真就有了。对啊，边路传球，看看禁区附近有没有机会。进入对方腹地了，可能有机会。有队友在禁区接应，一脚横传到禁区里，队友已经跟上来了，球进了，他们再次把优势掌握在了自己手上。这个金子般的进球让他们再次回到了安全区。洛西基，对方防守队员判断出了出球路线，把球拦下了。洛西基，球在他们脚下了。上半场比赛结束。比赛现在来到了下半场，希望双方能够让我们过过瘾。犯规了，对方得到任意球。皮球被及时的解围了出来。尝试攻门，挡住了对方在禁区边缘的一次攻门。洛西基，这是一次非常关键的拦截，在对手真正威胁到球门之前及时的化解了对手的攻势。他阅读比赛的能力很强啊。再次成功把球传给了队友，他今天状态太好了，快速铲断了对方的球。这球有点想当然了，没传好，攻到了前场，这是一个绝佳的机会，进了必须的，
这个进球来得太及时太关键了，至少目前他们是安全了。是的，至少看起来是这样的。再回看一下这个进球，一个看上去很简单的倒三角传球撕碎了对方的防线，剩下的就是一加一了。面对门将的二打一的机会，将球送进球门。现在轮到他们进攻了，他的传球成功率啊，让人眼前一亮。边路看起来有发挥空间，这种拦截啊，真是非常长士气啊！对方通过大量的组织和拉扯才找到了机会，然后就这样被化解了。来到前场了，可能有机会。这次抢断啊，充分体现了他的防守意识。这个球没能传过去啊。罗西基，他又把球铲了回来。这个传球直接把球权送给了对手，机会来了，是时候传中了。这个传中啊，没有掌握好，被对方挡住了。反击的时候到了，这个直塞队友已经心领神会了。防守队员截下了这个威胁球啊，这个球被对方解围了出来啊，精彩的防守。往边路转移，传向禁区里，一脚横传传向禁区，队友已经包抄到位了。门将把这个传中球啊给抱住了，就这样把球权交给了对方。他们将球牢牢地控制在自己脚下，不给对方反击的机会。他们控制好节奏，耐心寻找防线的漏洞，很有大师的节奏嘛。罗西基，刚才还在说他们的进攻啊，打的是有板有眼，马真是一个手术刀般精准的传球啊！绝佳的机会，皮球应声入网，球进了。这脚直塞球值得我们通过回放一看再看，最后的这个射门完成得非常好，非常精彩啊！比赛快结束了，比分一边倒，没有悬念了。边路有队友接应，罗西基，还在继续盘带向前推进，他提前预判到了对手可能的传球路线。把球交给队友，他们今天传球方面做得非常好啊！哎呀，充分利用球场的宽度。是，有机会传中了，有机会，好球！非常精彩的凌空抽射，打得太棒了。这个进球源自于他们送出的这脚落点极佳的传中，最后的射门可以说是非常精彩，脚攻凌空把球打进。就这样把球弄丢了，双方对抗很激烈，这球拿不住了。他们今天着实不怎么走运啊，虽然从各项数据对比来看，他们和对手几乎可以说是打了个五五开，
但是这个比分牌上的数字对他们来说实在是有点残酷啊。成功接到球，机会来了，上墙很及时，破坏了对手的射门机会，球门暂时安全了。洛西基这球没有传好，拱手送出了球权，这脚传球直接穿透了防线，这个拦截可以说非常漂亮了，可以说是比赛结束了，他们获得了胜利。这或许对他们来说，这场胜利更大的意义在于他们从此完全不用担心降级了。